我娘还没死，就被爹塞进棺材里。她躺在里面听外面锣鼓喧天，只因为这天是姨娘的寿宴。我娘就是爹送给姨娘最好的寿礼，我一滴泪也未掉。她怨我生来便是块捂不热的冰，又庆幸我薄情不会为情所困。我也以为我会一直冷骨无情，谁料多年后，京城名声最好的端方君子，镇国公世子谢以爵亲自登门求娶我，满府街道，云潭将要一步登天了。娶你可以，但我要将你庶妹继旨，一同纳进府中。我这天生凉薄之人，竟也被人当成了旁人的垫脚石。世子厚爱，云潭应下了。你可知镇国公府是什么地方？他家规矩大过天。那谢以爵瞧着温和，内里你嫁过去，再不能似在家中这般随心所欲。爹多虑了，我只盼你是真心改过，如今这模样，倒是有几分像你娘。我听不出他话语背后的意思，到底是讥讽还是怀念？世子哥哥，芷儿怎能这般冒失？仔细摔着。芷儿高兴吗？世子哥哥，你真的来提亲了？礼不可废，待你过门，再。季小姐，芷儿年纪小，我她虽相识已久，但从未越矩。今日许是太过欣喜，一时失仪。世子言重，妹妹天真烂漫，世子怜惜，是她的福气。季小姐贤名在外，日后你我结为夫妻，定当相敬如宾。谢某家中清静，亦不会行宠妾灭妻之事，请小姐放心。世子有心了，只是我占了正妻之位，妹妹心里怕要不痛快。若日后同我起了冲突，该如何是好？夫人自是首位，谢某定以夫人为先。芷儿也并非争风吃醋之人。是吗？那便好。谢以爵需要我爹在朝中的助力，需要一个出身足够，能替他操持中父往来应酬的正妻。我是嫡女，外祖官居二品，门当户对。恰好我还是继旨的嫡姐，娶了我，既能得岳家扶持，又能全了他对心上人的呵护，免得他落在别的正室手里受委屈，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。可惜他算错了人，若被自己爹2度请过高人驱邪，也能算素有贤名的话，这京城里怕是再无恶女了。姐姐，姐姐，出嫁从夫，以后咱们可要长久相处了。姐姐打呀，若是世子哥哥看见我的脸肿了，只会更心疼我。爹也偏疼他，有什么好物件都紧着他，养的肌肤也细腻如玉。怎会？你毁了我娘，
我也要你像你娘一样，永远得不到夫君的宠爱，在后宅哭等蹉跎死去。你和你娘一样，活该在后宅枯萎，没人疼，没人爱，烂死在院子里。好，我的妹妹总是这么愚蠢，太低估我，也太高看了晴子。夫人，老奴再去求求老爷，这大夫得请啊！不必了，去请老爷来。我不成了，只想见他最后一面。夫人，老爷说，天大的事也要先陪姨娘过完生辰。三郎，错付，终究是错付了。我知他看的不是我，只是透过我的眉眼，拼命地拼凑出爹的影子。云桃，你真像你爹。像他好，薄情人总活得长久。别学娘，一生困在情字里，误了三郎。我的心中却一片空茫。娘的葬礼，爹办得极尽隆重，做足了脸面。他穿着校服，面容嗔痛，可我从头到尾没见他掉过一滴眼泪。听说外祖在朝堂上狠狠参了我爹一本，斥他宠妾灭妻，德行有亏。大小姐，那日妾身是劝过老爷的，劝老爷去瞧瞧夫人。姨娘不必愧疚。既然觉得愧疚，那就亲自去同他说。孽障！你给我住手！毒妇，心如蛇蝎，她是你长辈，我怎会生出你这样的女儿？许多年前，娘亲生辰，柳姨娘送来一个白布包着的物件，娘亲气得脸色煞白，扶着桌子几乎晕厥。为什么不直接杀了他？外祖父官大，爹爹要仰仗外祖家，事后遮掩成意外，总不会太与娘为难。孽障！啊！你小小年纪，怎可如此心肠歹毒？现在又是如此。爹在礼部任职，
风评最是要紧。外祖父刚参过您宠妾灭妻，若今日女儿撞死在娘灵前，您猜天下人会怎么议论季大人？您的仕途又当如何？孽障，你这个疯子，把他给我带下去！我被禁足了，事后爹说我邪祟上身，还请了法师将我院子围住，做了场法事。世子爷又托人给内房送了南边的红珊瑚，说是给二姑娘解闷儿。这还没进府呢，心就偏到嗓子眼儿了。既是解闷的玩意儿，给她便是。小姐，那明明该是您的。屋里闷着，怕你憋坏了，不如出去走走。姑娘您瞧，那是不是世子爷？姑娘快瞧，那身形真像世子爷。呀，瞧奴婢这眼力，想必是国公府的小郎君世子爷那位异母同胞的弟弟谢从锦。国公府二公子谢从金，听说也是极出众的人物。世子生母早逝，老夫人年高慈和，最是明理。姑娘您过去便是当家主母，这位小叔子瞧着也好相和，兄弟和睦。若没有那位矫饰，该多好！二小姐也不知灌了什么迷魂汤。世间书色何其多，他能勾得世子动心，自有他的本事。那您更要抓紧世子爷的心，过门后早日生下嫡子。此处的灯盏倒是比去年精巧些。这些诗词风物，季小姐见解独到，谢某受教了。世子谬赞，不过是随口胡言。似乎瞧见了侄儿。许是妹妹心里吃气，不想见我同世子独处，便跟出来了。女儿家的小性子罢了。此处人多杂乱，她一人，我不放心，我须得去看看。季小姐，你在此稍后，我即刻便回。好，世子莫急，京城治安尚佳，妹妹不会有事。我尽快回来。二小姐就会使这些上不得台面的手段，故意坏您的兴致。手段无分高下，男人受用便行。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！找到你了！
抱歉，一时情急，唐突了姑娘。无妨。我一直想着要将帕子还给姑娘，总带在身上，怕寻不着你。二公子竟然一直贴身带着，只是以备不时之需，万一再见着姑娘，总不好空着手。那日是新买的帕子，还未用过。公子若不嫌弃，便留着吧。不是，我贴身带过，再还给姑娘实在失礼。可留着也不合规矩。走吧。交谈也算畅快，只是谢从景脚步飘忽，耳根红透，似吃醉了酒一般。谢以觉正陪着季芷，亲手将一盏鸳鸯灯放入水中。季芷仰着脸，笑容在灯下明媚如花。不知姑娘芳名？他怔怔立在原地，又回头望着那盏渐远的孤灯，怅然若失。昨日一时疏忽，后来遣人去寻，却不见你踪影，实在对不住。我见世子久去未归，想着妹妹或许需要安抚，便自行回了府。世子不必挂怀，妹妹无事便好。云潭，你果然善解人意，能娶你为妻，是我之幸。日后我定会好好待你。好。大婚那日，风光无限，红妆10里，鼓乐喧天。季芷同日入门，只是一乘小轿，悄然由侧门抬入。云潭，我来晚了，今日辛苦了。此后夫妻一体，白首同心，你我携手，此生不离。潭儿，世子爷，芷姑娘心口疼得厉害，在屋里哭得快背过气了，嚷着非要见你一面不可。云桃，你若不愿，我便不去。我心底冷笑。去吧，妹妹初入府，心中不安也是常理，夫君去哄哄便好。只是今夜人多眼杂，若被人知晓夫君新婚夜离了我这里，只怕明日流言便起，说我不得夫君爱重，日后长家恐难服众。还请夫君屏退左右，悄悄去，莫让人瞧见。我去便回，你且等我。
世子爷怎么还没回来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不必看了，他不会来了。二小姐她分明是故意的，她恨你，见不得你好。新婚头一夜就让世子宿在她房里，这传出去，你那脸往哪儿搁？既只那般恨我，怎么会让我好过？我年少守生，当年那药没要了柳姨娘的命，只让她瘫在床上，口不能言，比死更难看。你还是向你娘多些，终究是姐妹，往后在国公府相互扶持，总好过彼此仇恨。我从未恨过妹妹，也不怎么恨柳姨娘。弄死柳姨娘，不全是为了我娘？没了亲娘庇护，一个得宠的姨娘，总有太多办法让我这个嫡女活得艰难。不如先送走。许是我后来太乖，他真以为那2场驱邪仪式，除了我身上邪祟，让我从此成了乖女儿。喜烛燃尽了，自那日湖上一瞥，心中便再难平静。自幼敬重兄长，埋头圣贤书，持身中正，从未想过有朝一日会因一方骄怕，一抹笑影，便乱了心神。藏什么呢？可是见了哪家姑娘丢了魂？不过是一场空梦罢了。许是哪家仙子误入凡尘，如今怕已归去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带你嫂嫂过门，让她帮你留心张罗，内宅往来总比你我方便。多谢兄，多谢兄长。不知嫂嫂是何等样人？端庄娴雅，明理大度，外祖家诗礼传世，他琴棋书画皆通，日后长家定是妥当的。比起那位呢，侄儿天真烂漫，需要人护着，但你嫂嫂若能与他举案齐眉，携手余生，亦是幸事。原本只盼家宅和睦，如今倒真开始盼着大婚之日了。你先下去吧。仙子，我又做梦了，定是吃醉了酒，又见着你了。青青，青青，此生唯你一人，若为此事，天地共弃。我始终未置疑于。果然，又是大梦一场吗？并非梦中。
怕什么？跟了我这些年，头回知道你家小姐秉性。不管小姐要做什么，奴婢这辈子都死守在小姐身边。小姐做什么自有道理，奴婢永远护着小姐。更衣吧。昨夜侄儿心口疼得厉害，缠着不放，委屈你了。无妨，妹妹身子要紧。你总是这般大度，这些日子我会多陪陪你。阿珏既娶了你，往后这府里就交给你了。儿媳定不负老夫人信任。还没见过从锦吧？他平日最守礼，今日不知怎的迟了。我已差人去叫。见过兄长，嫂嫂。早听闻二公子风姿卓然，今日一见，果真如此。从锦，你脸色怎么这么差？可是身子不适？是，许是昨夜酒还未醒。你这孩子酒量渐长，性子倒还跟从前一样虚浮。他近来总魂不守舍，怕是害了相思，却连人家姑娘名姓都不知。往后有你在，多帮他留意着。那是自然，既然是二公子的终身大事，我这做嫂嫂的定会竭尽全力。一连3日，他接手我房中。云桃，虽说你癸水在身，我不便勉强，但能这样陪着你，谢某已觉心安。世子爷，二小姐又做了噩梦，心口疼得喘不上气，嘴里一直喊着您的名字。夫君去吧，妹妹身子骨弱，受不得惊吓。多谢。我在此小憩片刻，不必伺候。你来了。为什么不早些告诉我？若知你是，我定不会。如此悖逆人伦，我唯有一死才能向兄长谢罪。死？你也知道他看中我那庶妹，若非继旨身世低贱不能为妻，这正妻之位也轮不到我。若论起来，我算他的陪嫁。不是，兄长亲口同我说过，你是他的妻，他会待你好。你信吗？大婚当夜，他便抛下妻子去了妾室房中，连洞房之礼都不曾全。莫哭，云童，不，嫂嫂，是我不好，是我昏了头，是我对不住兄长，更对不住你。那夜我新婚守空房，心中苦极，不知怎的，鬼使神差就走到了你院中。你醉着对我许诺，说此生唯我一人。我竟是个傻的，当了真，回去还偷偷哭了半宿。既然你后悔了，那我现在就去同他说是我的错，是我勾引了小叔，便是被陈塘、被万箭穿心，我也认了。不，别说，别说，云朵，
求你，别去送死。是我的错，全是我的错。若我能早些遇见你，若那天囚禁的人是我，谢以觉果真一夜未归。姐姐恕罪，昨夜世子爷他非缠着我不放，闹得晚了些。妹妹今早实在起不来身。无妨，身子重要。姐姐占着这名分又如何？这男人终究还是看谁更能抓得住心，不是吗？姐姐真是运气不好，大婚没圆房，偏又来了月事。这名正言顺的正夫福气，姐姐打算何时才能想到呢？妹妹这么得意，是忘了你娘如今是什么下场了？没忘，所以我定要姐姐也尝尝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的滋味，尝尝你娘当年是怎么眼睁睁看着夫君夜夜宿在别处，是怎么守着冷透的烛台等到天明，是怎么病得只剩一口气了，还痴痴念着那个连最后一面都吝于施舍的男人。你占着正妻的名分又如何？我会让他连你的院门都懒得踏入，让你也日日独守空闺，对着四壁冷墙慢慢熬干心血。妹妹有闲心在我这嚼舌根，不如多顾顾自己的体面。府中大小事务还等着打理，我可没工夫陪你耗。备着，去账房，把上月各铺面的账目取来，我要亲自核对。是小姐。昨日让账房先生整理的各铺面流水，今日务必核对清楚，不可有半分差错。小姐放心，账册已提前备好，掌柜的也在账房候着了。继旨越发缠着谢以觉，几乎日日巡游头将他留在府中。是。我将府中打理得井井有条，账目清晰，府中上下皆赞我持家有道。府外一传世子娶了位贤妻。府中诸事繁杂，辛苦你了。为郎君分忧是分内之事。你总是能将一切打理得如此舒心。夫人当真是好雅兴，这屋子被你一收拾，连吹进来的风都带着清气。世子爷，我家姨娘亲手下厨做了您最爱的小菜，这会儿正眼巴巴盼着，请世子爷一步去用午膳呢。既然妹妹亲自动手，想必是费了不少心思。郎君快去吧，莫要辜负了妹妹的一番情谊。成婚月余，我竟未曾真正与你圆房。继旨那般缠着我闹，我只当他是离不开我。可你却不争不吵，还回回将我往外推。我的好夫人，你怎么就能表现得这般大度？夫人，好夫人，给我吧。郎君自重，妾身今日染了风寒，身子沉重得很，怕是会过了病气给郎君，坏了郎君千金之躯。先是癸水，再是身子不适，
如今又是风寒。云涛，你就这般不愿？好，既然夫人身子贵重，那便依你。他只往寄旨院中。姐姐瞧，世子爷昨个刚赏的，他说这赤金色最是衬我。到底是年轻鲜活的人才招男人疼些，姐姐说是吗？姐姐这副清高模样，倒让我想起夫人当年也是这般端着嫡女的架子不争不抢，可最后呢，熬干了心血，到死也没等来夫君一次回眸。若是无事，日后你也不必来请安了。你真病了？换季之交，身子弱些，夫君也当心身子。是我疏忽了，我总以为你是在同我闹脾气。往后我定多来陪你。你身子弱，我让厨房多备些补气血的方子。云潭，日子还长，我们有一辈子，总能慢慢交心。夫人这是怎么了？可是最近补得太好，长胖了些。哪有？郎君惯会取笑我。这样好，圆润些更可爱。过几日夏至，我带你去城外别庄消暑，就只我们两人，不带旁人。好。这些头面衬得小姐气色极好，待会儿世子爷见了，定然是挪不开眼的。世子爷回府后，刚进大门就被芷姨娘那头的人给请去了。芷姨娘院里这会儿欢声笑语的，世子爷高兴坏了，赏了全院上下，还亲自传了大夫候着。小姐，世子爷明明答应今天陪您去庄子的，这二小姐分明是算准了日子。无妨，把头上的钗环拆了吧。最近总觉得身子乏力，不想动弹了。夫人，世子爷让人传话过来，说芷姨娘有孕了，他这会儿正高兴，说今日不过来了，让夫人早些歇下。吵醒你了，云潭，我要有孩子了，我要当父亲了。等芷儿生下这个孩子，便记在你名下，充作嫡出，由你亲自教养，可好？但我还是最想同你生个孩子，云涛。我们俩的孩子，定是世上最聪慧可爱的。我要让他承袭爵位，给他一世尊荣，好不好？云涛，
次日他前手上朝，我后脚便去了祭旨院里。姐姐来的不巧，世子爷昨儿个刚叮嘱过，言我有孕辛苦，让我这些日子多休息，不必去向姐姐请安受累了。你们做什么？疯了吗？我腹中怀的可是世子的骨肉！云腾，你敢！世子爷回来绝不会放过你的！你这是杀害宗室子嗣！姐姐，姐姐，我错了，我求求你，这可是世子爷的第一个孩子啊！不要，求你了，姐姐，我以后再也不敢同你争宠了。这孩子生下来记在你名下还不行吗？姐姐，求你放过他！吐出来，快吐出来，我的孩子！约莫是那场法事镇不住我心中恶鬼了吧？爹总说我疯魔，请人做法2次。最后一次，那大师只道邪祟已除，可他不知道我生来便是疯子。爹的第2次法事是在我阉了庶兄之后，云姨娘得宠，凭的是那庶长子，他自小阴毒，没少给我使绊子，我不想有人让我不痛快。纪云潭，你这个疯婆子，放开老子，老子回头弄死你！爹，救我！纪云潭这个畜生，他废了我！爹，你要弄死他呀！强占民女，纵奴行凶，私吞公款。爹，这些罪证若呈给圣上，牵连的可是纪家满门。爹真要为了一个已经废掉的庶子，赌上您的仕途，甚至全族人的性命？爹，我只是玩玩，爹你信我呀！后院刁奴怀恨行凶伤人，导致庶子重伤。至于大小姐，邪祟侵体，禁足驱邪。你娘一生良善，温婉柔顺，怎会生出你这般心狠手辣的孽障？人有了软肋，便容易拿捏，可我没有，我什么都不怕。毒妇，那是我的骨血，祭旨腹中是我的嫡长子，你怎么下得去手？妹妹早起不慎摔了一跤，这才落了胎，与我何干？他亲口所言，说是你带人闯入，强行灌药。他亲口所言，你还敢抵赖？证据呢？空口白牙，仅凭一个妾室的红口白牙，便可随意诬陷当家主母吗？带上来！说，今日他究竟是如何落胎的？若敢有半句虚言，立刻拉出去发卖了。回世子爷的话，姨娘早起在院中赏花，一不留神脚下打滑，摔了一跤，是奴婢们没用，未能及时扶住，这才酿成大祸。奴婢们亲眼所见，却是姨娘不慎摔倒。这便是长家的好处，生死荣辱有时不过在一念之间，端看谁的手里攥着更多的活路。世子爷，您别听
是他带人闯进来害了我们的孩儿。谢云陀他是疯子，他要杀了我。世子爷，你一定要为我们母子做主啊！好，好，真是好得很。即便当真不是你亲手所害，主母失察，未能照顾好妾室腹中骨肉，亦是失职。即日起，剥夺管家之权，所有对牌钥匙悉数交回。你就给我在院子里禁足待着，无我允许，不得踏出半步。我倒是很熟悉这惩罚，也乐得清闲。从此他再也没有踏入过我的院子。老夫人年事已高，管了几日中贵便头疼脑热。至于继旨，她只学过如何勾住男人的心，何曾学过管着偌大公府的人情往来？为什么？云陀，你为什么要这么狠心？那是我第一个孩子，我都已经想好了，等他生下来就报到你名下。你是我的妻，你是这府邸唯一的正主，他继旨永远也越不过你去，你为什么等不了？怕失态，抿唇忍着，眼里憋出一点生理性的泪光。若是知错，今日之事便翻篇了。我们往后好好的，生个嫡子，名正言顺的嫡子，以后这公府的一切都是他的，好不好？今日身子实在不是。罢了，我总奈何不得你。我重新执掌中府，雷厉风行地收拾了几日的烂摊子，府中风气顿时一肃。凭什么？他害了我的孩子，凭什么这么快就放他出来？二小姐在那边好多东西，世子爷又赶忙送了许多珍碗去安抚。转眼便是府中小宴，恰逢佳节，这席面办得极好，清淡可口。阿珏，你娶了个能干的好媳妇儿。夫人这些日子操劳，多吃些。世子夫人瞧着似乎比先前丰满了些，这气色也比刚进门那会儿好得多了。这是……哎呀，这莫不是有喜了？不可能！混说什么？快去请大夫！恭喜世子，恭喜夫人！夫人确实喜脉，依脉相看，胎气已稳，已近3月了。3月，正是大婚之时。好孩子，这可是咱们公府的大喜事。阿珏，你还愣着干什么？祖母说的是，孙儿只是太意外了。我从未碰过你，大婚当夜我宿在继旨那儿，这1个月我也没和你圆房，你如何有孕？难怪你之前用各种借口百般推拒，死活不让我近身。说，这野种到底是谁的？我定要将他千刀万剐！不是野种，
是你亲弟弟的。你说什么？谢从锦？这不可能！你这毒妇，我要杀了你！杀了你！云潭，我又何处对不起你？便是你杀了芷儿的孩子，我也当你只是妒忌，未曾真的重罚你。云潭，我又何处对不起你？好，既然你这么恨我，今日我们便一起死。做了鬼，你也休想与他双宿双栖。嫂嫂，兄长，是我引诱嫂嫂，千错万错，皆是我一人之过。你要杀就杀我。美芳，你一直贴身带着的素帕，可是他的。是，好，真是好得很。我的好弟弟，还有我的好夫人。纪云潭，你这毒妇，我恨不得这辈子从未娶过你。是你亲口求的，世子夫人同世子亲弟苟且，这天大的丑闻，毁的是国公府百年清誉。这天大的苦果，谢以觉也只能咬碎牙齿自己咽下。但那夜之后，谢以觉再未踏足我的院子。听说他常常深夜才归，身上酒气浓重。流言悄悄蔓延，说世子爷流连秦楼楚览，一掷千金，只为博某个花魁一笑。阿觉近来未免太不顾体统了。你如今有了身子，他该多陪陪你才是。这般在外头胡闹，名声也不好听。祖母教训的是，侄妹妹刚失了孩子，伤心欲绝，我又恰巧诊出有孕，不便侍奉。世子爷在外头散散心，也好过闷坏了身子。只是长久流连烟花之地，终非长久之计，不如由儿媳做主，再为世子纳一房身家清白的良家妾室，也好有人在身边知冷知热的照料。好孩子，难为你如此大度贤惠，处处为夫君为家族着想。阿觉能娶到你，当真是前世修来的福分。夫人，世子爷方才回府了。世子爷怀里横抱着一个女子，用披风裹得严严实实，谁也没让看，直接抱进暖阁去了。一连数日，谢以觉都将那女子藏在暖阁，金屋藏娇般养着，不许旁人探看。听闻那女子极得他欢心，世家公子见是发疯堕落，也疯得这般克制，这般讲究规矩，去告诉世子爷，若是真心喜欢，便正经纳了给个名分，也好过让人家姑娘没着未乱，平白担了无名无分的坏名声。是。夫人，奴才去了。那姑娘正围在世子爷怀里，奴才才刚把夫人的话说完，世子爷当刺杀摔了茶袋，指着门外让奴才滚，还说夫人真是贤惠过了头。身子渐重，大夫叮嘱需适当走动，用膳后便由莲心陪着，在园中慢行消食。你是哪房的？抬起头来。夫人，尤其是那眉眼轮廓，竟同我有6、7分相似，只是她眉宇间拢着金黄怯懦，
眼神飘忽，生生将那份相似折去了大半。既然进了府，便安心伺候着。回头我会同世子爷说，给你个正经名分，总好过如今这般无名无分的藏着。多谢夫人，多谢夫人恩典。莲心，开窗散位。莲心，我让他们都退下了。你见过他了？他不像你。你心那么高，怎么可能不？没有。你有。你怨我让你做了继旨的陪衬，怨我大婚当夜弃你而去，更怨我让他先有了孩子。你分明是怨极了我。桩桩件件，你都在心底记着账。你怨我让你受了委屈，怨我让你成了全京城的笑话。云桃，你分明怨极了我。谢以真不懂我，我没怨过他，也没怨过这世上任何人，顶多只是有点嫌弃他罢了。此前种种，皆是我的不是。如今，你折磨我也够了，这天大的怨气也该消了吧。云丹，只要你舍了这个孩子，往后我只有你一人，我也只要你生的孩子，好不好？这话我爹当年也曾对我娘说过。后来我娘死的时候，他在给姨娘过生辰，连最后一面他都不愿去见。我与他不同，往后我总能证明给你看，我谢家家风清正，我谢以绝一言九鼎，绝不会负你。我不会舍掉这个孩子。老夫人因为这2个孩子精神好了不少，身子也硬朗了。她年事已高，若接连受此打击，只怕……你威胁我？没有。纪云潭，你当真是好样的！夫人，世子爷，奴婢在门口听见，无事便好，奴婢好怕。奴婢从未见过世子爷方才那副吃人的样子，若他真的……他不敢，他背后是镇国公府，是百年清誉。他自幼读圣贤书，学的是克己复礼、权衡利弊，骨子里都是端方持重。绊住他手脚的事物实在太多，他不敢抛下这些。可若他真有一日什么都不顾了呢？那双眼睛如点糯般漆黑沉沉，却不见半分光亮。那你觉得我怕吗？胡闹，简直是胡闹！你夫人肚子里还怀着2个身孕，你这时候自请去边关杀敌，万一你有个3长2短，叫他们母子往后如何是好？祖母息怒，边关告急，蛮族屡犯。孙儿身为镇国公世子，受国恩识君禄，岂能安居京城，做那未战缩头的懦夫？父亲当年马革裹尸为国尽忠，孙儿不敢堕了父亲的英名。你这是诚心要气死我！祖母莫要动气，仔细伤了神。夫君志在报国，乃是男儿本色。大丈夫建功立业，保家卫国，总归是好的。身为谢家妇，我理应支持夫君全了这份忠义。我刚去了一封调令，将从警调去江州了。没个3年5载，他回不了京城。
我不在京城，你们也别想双宿双栖。夫君怎的忽然就这般急着要走？若再待下去，我怕哪天真忍不住，亲手了结你肚子里的野种。什么野种？无论生父是谁，他们分明同夫君也血脉相连，是谢家的种。这就是你的真面目，毒妇。今日让小厨房炖了夫君爱吃的汤，晚些时候一道用膳吧，就当妾身为夫君饯行。边关刀剑无眼，万一夫君真死在外头了呢？纪云潭，那我做鬼也绝不放过你。谢已觉离京那日，我没有去送。莲心说，世子爷在城门处勒马回望了许久，才一加马步，头不回地驰入官道烟尘。嫂嫂，保重。诸事小心，在外不比家里。我对不住兄长，更对不住你。若非我那夜糊涂，你也不至于。我在城西松竹斋还有些私存，房契地契都在暗阁里。嫂嫂若有用处，只管取用。还有我几位至交好友，他们如今在朝中也有些门路。若有难处，他们看在我的薄面上，或可相助。那日誓言，我是当真的。若青青怜我们或可。似佛禅上垂目慈悲的菩萨塑像。嫂嫂，保重。府中还剩了个继旨，我懒得应付他那些上不得台面的小动作，将他尽责。奋力一应不缺，只是不许他出来。纪元堂，你这个贱人，毒妇！你害死我的孩子，现在还要关着我，你不得好死！纪云陀，你害了我娘趴在床上等死，害了我秀智成了废人，现在又害死我的孩子，你为什么不干脆杀了我？你杀了我！你若挡了我的路，我自会取你性命，无需你提醒。可如今，你已经没法子挡我的路了，我杀你作甚？我的孩子何其无辜，他还没出事，你这个疯子，毒妇！做娘亲的，自是要替儿女争一条通天大路，这道理你应该最懂。你争到了又如何？世子爷正值盛年，他总会再有孩子的。就算不是我，也会有别的女人。便是他如今行军途中，若有个万一，他不会再有了。你什么意思？你对他做了什么？他肚子里的孩子是个意外，本就不该有。谢以学与我最亲近的那段时日，我总在他睡前的茶里加一点礼物。他这辈子都不会再有孩子了。谢以觉到了边关，书信倒是定期送回来。起初的信总是先问祖母安好，再问府中诸事，字里行间透着疏离，
独独对我腹中的孩子，他只字不提，一一作答，全了他的孝道。先写老夫人身体康健，精神渐佳，再说府中一切井井有条，最后添一句：妾身与腹中孩儿一安，夫君勿念。恭喜老夫人，世子夫人生了，是一对龙凤胎，小公子和小小姐都健健康康的。后来我生产了，倒没怎么折腾，是一对龙凤胎。世子爷来献了，这次除了问候老夫人，竟多提了一句。孽种可还活着？大夫瞧过了，说是边关古寒之地才有的万年珍品，对产后恢复元气是极好的。我也回信，难得多写了几行，托夫君福，诞下一对双生，兄妹均安，妾身亦好。边关古寒，夫君保重。近日战事可紧，起居如何？前日追击残敌，于雪谷救一冻江狐女。我对着那行字看了片刻，回信：家中安好，儿女日渐白胖，救人一命，功德无量。若那女子无依，夫君瞧着妥帖，留在身边照料亦可。待日后回京，那为侧室，全一段缘分。小姐，边关那边连着2个月没回音了，奴婢托人打听过，说边关平静，并无大战。他若不想回，自然有千百种理由。阿觉近来书信可还勤快？祖母放心，夫君一切都好。前些日子还说边关安稳，让咱们不必挂心。前番军情紧急，深入敌后清剿，疏于家书，勿怪。至于那狐女，不过举手之劳，已赠银两遣其回家，并无瓜葛。不日将有行动，或入敌腹地，音讯难通，勿忧。我提笔回信。哎呀，郎君在边关受苦，妾身每夜思及，泪湿枕心，真是缠绵悱恻啊！将军，京城的家书送到了。听说世子夫人是京城头一号的贤惠人，这信里定是温情脉脉。你也念上2句，让兄弟们在这公寒之地沾沾家里的喜气啊！末将当年在京中赏花宴上，曾有幸远远见过世子夫人一面，那通身的气度，真如菩萨座下的玉女一般，又温柔又和气，叫人一见便心生亲近，半点架子也没有。温柔，和气。当初为了芷儿，我特意托人打听过纪云潭，她在贵女间名声并不算最显赫，但提起她的人，没一个不赞一声好。云潭姐姐，这幅画里的笔意还得请你指点儿。妹妹谬赞了，举手之劳罢了。那时候，我真以为她是这世间最温柔的一朵解语花。谁能想到，那幅菩萨心肠像藏着的是怎样一副毒如蛇蝎的心肠？那一刻，我想，如此良善柔婉的女子，娶回家中，定能容得下芷儿，家宅可宁。这惊鸿一瞥的记忆，此刻在边关冷月风沙中翻涌而来，清晰的可怕。我到此刻才恍惚惊觉，是否从那时起我就动了心思？只是这念头当时被对继旨的怜悯压着，被两全其美的盘算裹着，不曾深究。如今剖开来看，早已血肉模糊。念吧。祖母安好，府中诸事顺雷，科儿近日会翻身了，从榻上滚下来，险些吓着祖母。其儿爱笑，见人就咧嘴，
如今已长了2颗小芽。今日院中杏花开了，想起夫君，边关寒重，万望深重，妾与儿女盼君早归。世子真是好福气啊！夫人这字里行间全是牵挂，连孩子长牙的事儿都记着。咱们这帮大老寸，谁家仆娘能写出这么文绉绉又贴心的词儿？盼君早归，将军这仗打完可得赶紧回去。这信中描绘的是世间男子梦寐以求的完满虚景，可唯独不是我的。世子爷，世子爷，保护将军！夫君，夫君怎么了？无事。今夜无论继旨用什么借口来请，我也绝不再离开这间屋子。我沉醉在这般美满里，只觉得人生至此，再无遗憾。此生圆满。夫君，我亦是。唤我的名，檀儿。从今，醒了，将军醒了，快拿温水来。我昏迷了多久？整整3日。将军，您整整烧了3日3夜，伤口险些就烂透了，当真是凶险万分，老天保佑！将军，那日虽遭偷袭，但主力未损，末将按您的部署，趁乱端了敌军的补给点，也算将功补过了。从今，可有京城来信？善无。毒妇纪云潭，纪云潭，你当真是个好毒妇！拿支笔来。我想你了。庄子上的收成比去年又翻了2成，老夫人都夸小姐之家有方呢。捷报是午后送到的，锣鼓喧天，满城都在颂扬镇国公世子用兵如神，一举重创蛮族主力，边境可得数年安宁。阿觉立了大功，快开祠堂告慰先祖！夫人，世子爷他最后一场追击残敌时不慎坠崖，下落不明，营中已搜寻月余了。知道了，没找到遗体，那崖下是团集江水，只带回他几件旧衣。这是世子爷未曾寄出的绝笔家书，请夫人节哀。哭声蔓延至每个角落，只有我一滴泪也未掉。嫂嫂，嫂嫂，节哀。兄长不在了，日后府中万事还有我定会护着嫂嫂，护着可儿、琪儿，这辈子我都守着你们。
我送嫂嫂回去歇息。不必了。少爷和小姐早已睡下了，请夫人宽心。小姐，烛火跳动了下，熄灭了。我不在府中，府里倒添了不少新鲜面孔。角门当值那个，还有书房外伺候笔墨的，模样都很是周正啊。你走后月余，我看那些旧人碍眼，便换了。好得很。纪云潭，你果然从未让我失望。剑伤溃烂的时候，瘴毒侵入心脉的时候，每一次我都以为自己真要死在那片荒原上了。那怎么没死成？因为临死前总会念着你。我若死了，这镇国公府的万贯家财、满门尊荣，岂不全都便宜了你和我的好弟弟？光是想想，你或许会为他重新披上嫁衣，用着我拿命挣回来的诰命，花着我攒下的银文，与他琴瑟和鸣，儿女绕山。我不甘心！便是真要死，我也得从阎罗殿里爬回来。恨也罢，怨也罢，这辈子你只能是我的妻，这辈子你的名字只能同我写在一处，便是相互折磨一辈子，我也绝不放手。生死边界，爱恨早都模糊不清，他也分不清了，直到他成了执念，噬心吐骨，难再分离。云草，居然真没死，指尖触感冰凉，却是活人的血肉。要不杀了，现在杀他恐怕不易。纪云潭，我在尸山血海里爬了一遭，如今早有了长进。你那眼珠子转一转，我便知道你在打什么主意。夫君说笑了，你能平安归来，便是谢家天大的喜事。妾身惊喜尚且来不及，怎会有他念？是吗？我不在家这些时日，辛苦夫人操持了。我与你此生纠葛，不死不休。